昨天下午，一年一度的同志大游行盛大登场，有18万人来参加。但活动呢一度传出了意外的状况。有一名来自马来西亚的留学生说，他跟朋友刚刚到游行终点站，结果突然间传来一股刺鼻气味，当下呢被呛到眼眶泛泪，不断的咳嗽，只能够赶快逃离现场。事后大家也质疑是不是有人刻意的喷洒辣椒水，后续将会到警察局报案。手举彩虹旗，开心上街游行，跟着音乐不停摇摆，现场气氛超欢乐。没想到下一秒，一股刺鼻味道扑鼻而来，游行民众只得赶紧捏紧鼻子逃离现场。过程中不止被呛到眼眶泛泪，还不停咳嗽。对啊，就是整个就开始，然后开始流泪，然后我就跟学妹说：“快点走，快点走，我们快点逃离。”然后很多人就开始戴口罩，我不知道是不是辣椒水。然后，总之就是很呛的味道。事发就在26号傍晚，一年一度同志大游行在北市府广场前亮丽登场，吸引18万人前来共襄盛举。而当时从马来西亚来台留学的洪小姐和她的朋友，却在游行终点站前疑似遭人喷洒辣椒水。事后她将影片抛出，也引来不少网友留言，表示自己也遇到类似情形。我觉得应该是有人恶意，因为我觉得如果是有人遇到性骚扰的话，应该是他就喷一个人，不可能是全部人。都整个是弥漫到整个区域，就怕是有心人士刻意行为，被害人后续也将到派出所报案，避免再有不理性行为，害得拥抱多元的游行活动因此变了调。记者赖信周东林台北采访报道。